还得照顾。他那个看是不是在人工降雨哦？我看你大致这这会儿看那个雨落了下来，这落下来张了要降好几度哦。哎呀，好多灰哟！耶，着了，那牌牌那些木苗儿，把那牌牌捡回来哟，一点没腿着了。那风好大哟，一看那山上。别把树枝都吹断。准备一番生活了。二姐那雨落大了不？好的，因为你进的时候就是不是高就一起了。耶，落起来了哦。不要说你手都不洗都去了。这洗都没洗这个臭，我跟你说，那个你这个解完了。他那个操作永远看不懂，我跟你说嘛。你要洗干净，那个不洗都操起要这个屁啊！木盆他说他操作的可以那个。他就那点饭才够了，我讲。走了吧？回去了，回去吃饭了。要得。下班了。别个村长都看不下你那操作了。接起来快成功。别个都会你喜欢。要是弄干净点嘛，别个还在那起一顿。雨洗了的，你说哈？我那是天然洗。现在做都没做过新呢。可能都少工钱了。他们现在做的一下子起嘛，他们。对。这还有那钱呢。那传水。真的噻，你电话号码打了问到的噻，打了问。好好，大家问好。咋不上狗屎？天都不亮都，我起来先亮。嘛为啥？看有点。它热很了，是那个噻，也连续晴了半个月了，我看天气预报还有晴10天。还是一口一块儿，提醒安逸哈。没切到。点不清安逸。受不了。受不了啊！太热了。我是关键。感觉不得生的。干肯定不得长嘛。这次的盐放不放多？有点过多。我全部赶10万了。
本来那个季节按常理来说是要开始种萝卜了，嗯，点枣萝卜。现在那些萝卜都没点来。点萝卜点油菜。是啊，都没弄，把点下去都遭干死。冬天要一般样子。旅游，出门旅游啊？没落到啊？这不是出门。那个果子小的不好录啊，果什么这么大去？我原来听到那边的，他那边有个墙挡了，其实好多噻，主要是。